今天我们给这辆2012年 Subaru Outback 换油4轮对调加多点检查。你好，欢迎来到 DIY 修车频道 Max Fix It， 一个基于美国真正以 DIY 学习者角度来介绍如何维修、养护、改装车辆的频道。我是 UP 主 Max， 我在这里不炫技，也不以搞笑为主，真心希望能让观众得到实在可操作的信息。如果觉得内容有用的话，还请点赞、评论和分享给感兴趣的朋友，帮助频道成长。我会有更多更好的内容等着你。本期我们结合之前所介绍的所有基本技术，包括如何架高车辆、如何换机油、如何换轮胎、如何做4轮对调，来做一个综合练习，顺便也闲谈评论一下前几期的内容。很幸运，这辆车有前面的 lift point， 我把 floor jack 对准往上升 ，saddle 快接触到 lift point 的时候再做一次确认。如果没有问题，接触点都很正 ，engage 了，就可以继续抬升了，不然就再做略微的调整。这里我想闲聊一下第一期介绍如何架高车辆观众的一些评论和意见。最重要一点呢，就是有人强调说地面一定要水平，不能有任何坡度，否则非常危险。我总的来说是同意的，但是也要考虑实际操作性，不要机械的遵从。首先呢，像我那期说的，在美国很难有完全 flat 的 driveway， 比如你现在看到的就有一定的 slope， 只不过角度很小，很难发现。再比如，如果你只架高车的一端，比如前端，本质上就跟车在一个非常 steep 的 slope 上一样，而人们并没有因此就不架高车了，而是通过拉手刹和 chalk wheel 的方法来降低 car rod 的风险。当然 slope 越小风险越低，但多少是个界限呢？不好意思，我这里没办法回答你，我只能说呢，用 common sense 了。好，我们这里左右两侧都放好 jack stand， 就可以缓缓放下 floor jack 了。我们近距离观察一下这个前面的 lift point。接下来打开引擎盖，打开机油加注口，把盖子拧松，虚掩上去。转身来到车底，打开放油口。这个 drain plug 是14毫米。拧 drain plug 不一定要用 ratchet 和 socket， 虽然我个人比较喜欢。你可以用 box end wrench 或者其他什么东西，只要记住跟拧任何 bolt nut 原则一样，对正打到底，不要形成角度，尽量增大接触面，防止拧花。之后我会有一个视频关于一个拧花的 drain plug 导致要换整个油底壳。我们来快进等油放光。有人会等待非常长时间，等油流的几乎一滴不剩。首先你是不可能放光的，其次即使是旧油，附着在引擎内部部件的油膜还是有保护作用的。从加注口灌新油并不能做到立刻在每个部件上形成新的油膜。不过我还是不能告诉你到底放几秒钟、几分钟最好，只能放到自己高兴为止。这个 drain plug 应该带一个 washer， 但是这上面没有，去哪儿了呢？有时候会粘在油底壳上，这种情况一定要剥掉。不过我这个上面没有。仔细找，原来是掉在了 drain pan 上。原则上，如果 drain plug 带 washer 的话，应该每次都换新的，特别是这种 crush washer。但是没有办法，客户没有也不知道，我这边也没有对应的型号，只能用旧的了。总比完全没有强，但是当然不推荐这样。我先用手把这个 drain plug 带上几个 thread。原则上呢，任何 bolt nut 如果你能用手带上几个 thread， 说明是正的，不然就是 cross thread。再擦擦周围余油。接下来我用 ratchet wrench 稍微拧紧点。差不多了就用 torque wrench 拧紧。torque spec 是30 foot-pound。注意这里我没有拧到 snug， 因为不是我的车，客户的，我就稍微严谨一点。好，这边好了，我们就移到 oil filter。这个位置在 front passenger side， 埋在排气管中间，比较难看到，最好等车凉一下再操作，不然排气管很烫很危险。这里我用一个 extension 加之前介绍的 universal oil filter wrench 来把它拆下来。注意把排气管上的油擦干，不然热车后会把外壁上的油烧出白烟。再来检查一下 oil filter mating surface 上有没有残余的 gasket。接下来准备一下新的 oil filter， 这个新 filter 长度略长，但是直径是一样的。因为这个 filter 是竖直的位置，我们可以多放一点新油，但不要像我这么急，还是用新油润滑一下 gasket。接下来我就用手把这个新的 oil filter 拧上去，拧到 hand tight。因为这个 filter 比较滑，刚才溢出来油，所以我垫一层纸，这样比较好用力拧紧一点。接下来我们就可以加新油了，用的是 5W30 4.4 扩的容量。
下面我们做一些基本的多点检查。首先是 Engine Air Filter， 可以看到这个 filter 已经比较脏了，一层黑。但客户之前并不知道，所以也没有带配件，我这里也没有，只能把旧的装回去，并提醒客户应该尽快更换 Air Filter。这些车的情况的基本检查，我们之后陆续都会讲到。下面检查各种油液，主要是看是否清亮，液面够不够高。这里是在检查 coolant， 状态还不错。接下来是 windshield washer， 也还有。Power steering fluid， 这个是你的那个 power steering， 也挺好的。Brake fluid， 状态一般，可换可不换。接下来我们把后轮也加起来，准备做4轮对调。可以看到这个 jack point 就是 rear differential。把 jack stand 放好了，就可以把车缓缓地放下来。趁4个轮子都在空中，我们检查一下 suspension 的整体状况。检查的方法为什么要这样做，看什么点，我以后陆续都会介绍。接下来我就来拆轮胎，这里我多啰嗦2句。频道第4期教如何换油，有人评论根本不需要把车架起来换油，比如用一个 fluid extractor 伸到 deep stick 的管子里，就可以把旧油 pump 出来。有人会争论这样不一定会把油抽干净，我觉得这些都不是重点，而且我知道有 N 多种不需要把车架起来换油的方法。如果你只是为了换油而换油，这些方法都没有问题。但我认为每次换油是一个对车整体仔细检查和做一些附带保养的很好的机会。很多项目不把车架起来是无法完成的，而且对于新手来说是一个很好的锻炼在车底操作的机会。对于老手，半年1年这样给爱车一点 TLC 也不过分。轮胎拆下来以后呢，我们就可以给刹车悬挂做一个更加仔细的检查。我建议拿一个 work light 来看一些比较阴暗的角落。再次提醒，今天只是示例一个大概流程，具体如何检查操作，以后都会慢慢讲到。下面我们检查拆下来的轮胎，如何看轮胎的 wear pattern， 我们在第11期有讲。轮胎的 wear pattern 是跟悬挂息息相关的。4个轮子位置对调好后，我就准备上轮胎。上之前我做一些准备工作，一是用小铁刷除锈，再往每个 lug stud 上加 thread locker， 最后在 wheel 和 rotor 的接触面上涂一点 anti-seize。都弄好以后，就可以把轮子上去。还是我先用手把 lug nut 带上几个 thread， 接下来我用 impact wrench 的低档把轮子稍微上紧一些，用的是 star pattern。如此这般，每一个轮子都是这么操作。车降下来之前呢，我最后再到车底做一个全面检查。都没有问题以后，我们就准备把车降下来。先用 floor jack 把车抬起来一点，这样把 jack stand 拿走，再把车放到地下。后轮也是同样操作，我就不做赘述。最后千万别忘了把每个 lug nut torque 到 spec， 这里是90 foot-pound。好，今天的内容就是这样，更多精彩的内容我们下期再见。